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去修一台冰箱，用户说不制冷，就是这一台冰箱。前面我来检查，压缩机坏了，现在把它拖回去。看一下这个档位，这个档位用户从买的时候一直打在5档上面，然后几个月这边没有住人。冰箱也没有拔电，等用户再来的时候，冰箱已经不制冷了。上门检查压缩机坏了，像这样的小冰箱打在4档以上，基本上过不了2年，压缩机都要换。现在把它拖回去，放在3轮车上面了，现在把它拖回去。这在用户家里检查的时候，把这个都拔了，过载保护器已经坏掉了。把工艺口拨开，制冷剂还比较多。把坏的压缩机拆下来。现在把这个坏的压缩机取下来，把新压缩机装上来。打氮气保压，昨天打压到现在没有出现泄漏的情况，现在把真空抽了，加制冷剂就好了。